首先，我们都知道麦哲伦是一个航海家，有一句话叫“学海无涯苦作舟”。我们幻想麦哲伦是一艘船，那每一个来到麦哲伦的人，我们的幻想是跟我们一起到远方去航行、去探险，在知识的海洋里边徜徉的这么一群人，所以叫麦哲伦。我个人呢，对海呢是有非常深的一种情感。我会觉得，如果能在海上去航行，或者说葬身海洋，那是很浪漫的一件事情。因为海呢，给人的感觉是宽阔、无边无际、美好、湛蓝。所谓的海阔天空就是这个意思。所以我们的麦哲伦书吧是一种地中海的风格，跟海洋这个主题呢是接近的。刚开始的时候是想着要自己的一个工作室，因为在写长篇也在修改的过程当中，就想有这么一个寄放自己身心的居所吧。只是没想到这个书吧出来之后会有那么多意外的收获。比如说有人不远千里读了我所有的作品跑过来，就是为了来找这个叫麦哲伦书吧的一个地方，很希望能遇见我。然后还有一些人很热烈的在朋友圈里边向麦哲伦示爱，就说哎呀，麦哲伦我爱你。你看了这样很腻乎很甜的那个话语，你会觉得特别的受用。比如说有人看了我的小说，对吧，一个短篇之后，他特跑过来跟我说，哎呀，你就是船长吧，那个小说是你的吗？那个女船长，我都看哭了。你会觉得特别高兴，会比他在这里买10杯咖啡、打包多少糕点更能给你带来成就感。其实有很多远道而来的朋友，然后你就发现书这个东西，你一页页的翻纸质书，那种感觉特别的好，这样读特别有仪式感。电子书也是书，可能他们的思想内容文字是一样的，但是带给你那种阅读的感受，那种仪式所衍生出来的感受是不一样的。我是个特别追求或者说迷恋仪式感的人。民国时候有个女子，所谓大家闺秀吧，她在家里有个习惯，就是每天都泡一壶茶，然后在那个混乱的年代，在逃亡的路上，她也依旧带着她那把壶，带着她那些茶叶，每天反正雷打不动泡一壶茶。我认为这种仪式感恰恰体现的是一个人对生活的一种执着认真的一个态度，就是不对付、不马虎。我认为这种东西其实是重要的。叔本华说过，艺术永无完成之日，艺术完成之日就是你放弃之时。你永远不会感觉到你的作品你是真正的完成了。我觉得精益求精这种所谓的工匠精神，可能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在我们的艺术创作当中是很有必要的。在家里你会放松呀，你会慵懒了，你会缺乏那种必要的仪式感吧。书吧不一样，有很多优秀的作品立在那儿，著作等身，你会觉得围绕着你的那堆书都是你的老师，是你的朋友，盯着你，在你想要自我放纵的时候告诉你，哎，不行。我希望写一个温暖的故事，我希望把自己所有的爱恨情仇，我的梦想，我的温度，都通过我所创作的人物来去传达出来。我对这个世界的理解，我对生命的态度，都通过这个故事表现出来。希望有越来越多的人遇上麦哲伦，登上麦哲伦，然后爱上他，